大家好，我是 Kelly。现在是10:26，是12月7号，2020年星期一。因为有好多的朋友一直在追问我租房要问的10个问题，也是那一天，大概是前2天，我在群里说了，在要问房客。在要 interview 他们之前，对不起，有的时候我要用英文，好像中国的字有的时候我好像表达不太好。那请你们也都知道我说的意思，所以也别怪罪我，有的时候我说几句英文，好像有的时候用英文表达更能表达我的意思，好吗？你们就。先，我也没有什么太多的准备，因为那天说了也是最近周末比较忙，没有功夫。今天是周一的晚上了，也累了一天了。但是有朋友说一定要快一点，因为他正面临着要找房客的事儿。所以呢，我呢就给讲一讲。有这个录上了吗？是这样。那么呢，我就开始吧。房东在和这个有人要申请，要看你的房，而且看好了，你都要问这10个问题。这10个问题，从第一个你要问他收入多少。收入一般来讲一定要房租的2到3倍，这个呢。也不是完全固定的，但是这样做呢，你会保证你自己的房租会收上来，因为你挣的钱一个月，比如说2000美金，你的房收租收1000，那么他的车费、油费呀、生活费呀，很多的生活杂费就会受到威胁，就是说他够不够花，所以呢。你一定要在你的打广告的时候就写，一定要2到3倍的工资收入，多于你的房租的费用，是它的2到3倍，是你房租的2到3倍。这样的话呢，你的房租就应该有保障。第二个问题啊，你要问他工作多长时间了。在他的本职单位工作年头越多，挣的工资是否涨工资了？降工资一般都是涨工资。那么他的工作年限越长，他的稳定的收入就越高，对吧？他就越稳定。这样的话呢，你收房租的保障就会越高，对吧？第三个问题。他在那儿住了多久？比如说，有的人住了10年了，住了5年了，他住的越久，对你将来的住你的房的时间长短，就会有一定的概率。他住的长，你住你这儿也应该长，这样呢，你就不会有 turnover，就是。经常换房客的那种威胁，换一次房客意味着你就要打扫房间、修理这个、修理那个，你的费用就会增加。比如说半年换一次房客，你就要半年折腾一次。你呢，收的房租也少，你会在你房上花钱的地方会越多，所以。房客住久的越久越好。第四个，Why move？为什么他们要搬家？有的是工作原因调动，工作调动；有的是房客驱逐，那么他就换的搬家的次数就会多。比如说，工作调动没问题了。然后有的人生孩子啊，他需要房间多呀；有的人离婚要 downsize，他要搬出来，所以他的房间一定要小了。
所以呢，有不同的原因你能问出来，这样呢，你也会对你将来的房客会有个大致的印象，你会筛选什么样的。但是呢，有几个问题是敏感的问题，你要了解你这个，因为有 fair housing， 就是说那个公平的这个住房的权利，你不要问有些问题，性别呀，还有这个结过婚的没有啊，还有一些别的问题不要问，你就问你该问的问题。为什么搬家是很正常可以问的问题。第五个呢，现在的房客房租付多少钱一个月？比如说你的房租一个月2000，他现在付1000，那么他的差距太大了。为什么？他1000块钱付你的2000块钱，他已经增倍了，他能够付得起付得不起，所以你要有个概率。还是他的工作呢，工资涨了很多，他要换个环境还是怎么样，你呢也要问清楚。还有的呢，他是这个他要搬家，因为他的房东给他涨房租了，他要找一个大概房租差不多的，所以他就找到你这儿了。这样呢你要了解这些情况，他现在付房租多少钱，然后和你的房租有多大的差距。第六个，你要问有多少个人会住在这个房子里啊，你的几个卧室啊什么跟他那个匹配过。有的人呢是有孩子对吧，那就能知道他有几个孩子需要几个房间，还有几个大人，几个人在上班，哪些人有收入，然后孩子多大，上学多远，这个你也能问出来，这样你也会大概知道他的孩子多大，是不是非常小，会不会在你的墙上乱写乱画，这样的事情 我看得太多了，在你的浴缸上贴上好多的不干胶，好些的好多的 sticker， 很难起下来，好多的这个有的孩子是年轻十多岁的，往你的地毯上吐他那些泡泡糖都不好往下起的，所以你能问出个一二来，这个也是很重要的。信用分数是多少？他如果是600分，那你就基本上不要再谈了，而且他的分数太低一定会有原因，你也不妨多问两句，他没准也会告诉你为什么他的分数低。有的呢是离婚，他的配偶，他的前任是这个哈，用信用卡用的过分，然后没有交，互相都不交，这样有的人呢就在信用上坏掉了。一般来讲720分以上的你都不用问，你就收他。720分以上的这些房客一般都没有问题，但是有些分数低的你也不要全给他封死了。我曾经有一个房客，他是570分，我也收他了，就是在我询问的过程中也有我原来的经验来的，因为做这些房地产，这不是啊，就是这个我到哪一个州，我搬哪，就是我搬家嘛，每一次我都要到那个房地产协会加入会员，你会学到很多知识。所以呢军人一般你都要收，他们的第一个工资必须要付房租，第二张支票才是他们的生活费用。这个呢我有2次经历，但是有一个不太好，是离婚的，正在闹离婚，以后我再跟你讲这些故事，先说这些事儿。这个600分以下不是完全不符合，你还要根据具体情况具体分析。然后你问他有没有犯罪记录，
他说有，他会说，有的人会轻描淡写说一下，但是呢，你要跟他讲，到我查背景调查的时候，我都会调查出来，希望你现在和我实话实说，否则我查到你，告诉我和你告诉我不一样的地方，我会把你否认，因为在美国诚实很重要。他对你第一次撒谎，也会对你撒第二次谎，这个没得商量。犯罪记录一般你就把它否决掉了，但是也是要具体情况具体分析。但是有过犯罪记录的，或者进过局子的，或者是都是很难对付的人，我遇到过一个，把我搞的是我损失的钱最大的一个。以后我再跟你们讲这些事儿，具体情况具体分析。但是一般来讲，不要这种房客，会给你造成很多的麻烦，你宁可少租几天，宁可不租，你都不要这种麻烦。第九，有没有破产记录？如果有，这样的人免谈。为什么？他们就是 professional renter, professional debtor, 他们就是能够，他们用各种办法能够欠钱就欠，他们有很多的经验，这样的人你对付不了，你尽量不要对付这样的人，干脆就把他去掉，因为他们这种人搞你，把你搞得精疲力尽，你宁可不收这种钱，宁可少租一定要收到最好的房客。第十，他有宠物吗？抽烟吗？有宠物的，你愿意你的下一个房客会过敏吗？住你的房子。所以说这个呢，还有抽烟的事儿，有的人过敏，有的人不喜欢烟味儿，所以你都要问。然后呢，你那个房间出租的房，我建议一般还是铺地砖比较好。有些地毯走了一个房客，你就必须给清洗一遍房客，就是清洗一遍地毯，很麻烦。所以说呢，这是基本我现想出来的，我也没看我原来的本子，我原来有个本子，我也不知道放哪儿去了，但是在脑子里现在就是想出来这么多。也许还有别的，将来我再找出来，我再跟你们分享。基本大概就是这个意思。你们如果有更好的建议，哎，我会将来再补充。大概就是这样子，我在脑子里想出来的就这么多。但是我原来有一个本子呢，我那个，哎，最近没有什么房客，我只有一个房产现在。所以呢，那个你们再好好琢磨琢磨，有什么高见再和我分享，希望大家在这里共同分享大家的高见，有什么问题我能解答的，我尽量解答。每个人时间都很宝贵，我也是从早上4点一直工作到现在，也是很劳累了。有说的不当请给我指正，也希望大家给我点赞，因为时间都不是免费的，大家在这里分享，然后希望能够给大家带来一点这个帮助。这个是我的第一个视频，也是我新开的频道，请订阅，点赞，分享评论，分享这个有需要的可以分享这个我的视频，希望大家多多爱护我们的频道，将来有什么事情我们在这里共同讨论，希望这个频道办得越来越好，希望大家晚安，谢谢，再会，拜拜。